脑退化症是一种记忆和认知能力逐渐衰退的疾病，全球失智人口超过5500万人。根据世界卫生组织 WHO 公布数据显示，每年全世界大约有将近1000万名新增病例。目前已经确认这个疾病有潜在风险因子，包括了抽烟、肥胖、饮酒、教育程度、忧郁、糖尿病、高血压、听力受损等。大脑抵抗力这是一个比较新的名词，那也就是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能不能重复的学习新的知识，或者是说对一些事物有没有保持新的好奇心。那如果要知道自己大脑有没有这些退化的话，也可以看看自己日常生活中有没有对一些事情的兴趣变得比较降低，甚至是说刚做完的事情就马上忘记，甚至是没有办法学习新的事物，这都可能代表我们大脑正在慢慢退化。大脑抵抗力的话确实会造成我们身心的一些失智的风险上升啦。那因为其实如果说从事一些高风险的事情，像是三高的这个风险性啊，或者是喝酒抽烟，这些其实都会让我们的动脑这个机会下降，那久而久之其实大脑就会有点像是没有用，然后退化，然后造成这些失智的这些行为这些风险上升。每天脑部的操练，还有家人可以尽量的告诉我们的长辈，其实一起说回忆过去的事情，看看相簿，这些东西都是很好的。不然的话，不仅这样子会有一些失智症的风险，如果不说不动，没有脑部互动的时候，甚至还会有忧郁症，这样子我们的孤寂感就永远不会变好哦。神经病学期刊发表医学研究，采样英国生物样本库中501376位参与者的医疗保健数据，平均年龄为56.6岁，平均追踪10.7年，针对不同形式的活动观察对失智风险的影响。研究发现，经常运动、做家务、每天探望亲友等，可以降低失智风险。基本上我们大脑的这个功能呢，记忆力啊，还有理解能力啊，和思考能力会随着年龄而减退，所以基本上你如果在年轻的时候就储存了比较多的这个脑子的这个能力的话，年纪大衰退的时候会衰退比较慢一点。简单打个比方，好像是银行的账户，如果年轻的时候存的越多，那老的时候花的就速度就越慢。那基本上呢，大概身体健康，头脑也才会健康。大家其实可以看说，比如自己去接收新的知识啊，或新的一些用手机这些比较生活化的事情，看自己的反应能力啊，看这些动脑的情形，我觉得是一个比较直觉、比较生活化的一个方式。医师指出，现在有很多失智症的危险因子都跟血管状况有关，应尽量多运动、多进行社交，可让身体健康。记得每天一定要有一个脑部的敏捷度的操练，包括譬如说1分钟里面你可不可以说出12种水果，1分钟里面可不可以说出每天固定一定要做的12件事情。建议我的病人呢，平常多动脑。那什么样的动脑呢？可以多跟人家聊聊天，一些社交的活动，那再读一些新的书啊，那或者是学一个新的兴趣，就是你本来有点兴趣但是不会的东西，像有的人学写书法啦，学画画啦，或学打太极拳啦，这些都很不错啊。就是你要学习新的东西的话要动脑，那有在动脑的话头脑才会灵光。抵抗这个大脑慢慢衰退这件事情，最重要的是把本钱除垢。那就是像我们在正常生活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大脑的损耗，不论是睡眠不足啦，或者工作压力大，都可能导致脑部的抵抗力变差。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采取一些方式来让这些事情变得比较缓，或者是让它不再发生，例如保持充足的睡眠，或者是尝试去学习新的东西，都能够增加我们大脑的抵抗力。神经内科医师强调，规律的有氧运动有助于改善大脑血流量，可减少与年龄因素相关的认知衰退。另外，运动具有抗氧化作用，能延缓大脑中的氧化损伤，多运动可避免高血压、忧郁、心血管疾病等问题发生，降低大脑提早衰退风险。 TVBS 新闻陈如环、李伟华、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